我不敢保证明天我一定拿冠军，但是我一定让你们觉得很荣幸，把想赢怕输的包袱扔给我们球员。那我也相信明天一定是这样的，好吧，大家加油。也许世界就这样，我也还在路上，没有人能诉说。也许我只能沉默，眼泪湿润眼眶，可又不敢懦弱。低着头，期待白昼，接受所有的嘲讽。向着风，拥抱彩虹，勇敢地向前走。黎明的那道光会越过黑暗，踏破一切恐惧，我能找到答案。哪怕有你的光，就驱散黑暗，遮住所有。是我们每个运动员必须要去争取的，但并不是那么高高在上。为什么？冠军年年可以争啊，但是有一样东西不是每年都有的，就是当外界所有的人看低你们，当现在全世界都觉得明天就是鲁能应该夺冠的，这个现实放在这里的时候，我们有没有勇气去改变，去改变自己，对吧？我们有没有勇气去告诉所有的人，看低我们的人，我们身上背着那个神话的罪魁，我们有那么优秀的历史，我们是赌场，对吧？我认为每天球场上没有幻想，只有台下。我的心肠不够光会越过黑暗，打破一切恐惧，我能找到答案。哪怕要你的光恐惧，我能找到答案。哪怕有你这光，就驱散黑暗，有你万众的力量，也不孤单，不再孤单。裁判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。But committed no crime and bad mistakes. I've made a few.